抬着轿子迎亲部落领袖进入场中央，青年们在台下手牵手围着舞台中央跳着传统舞。台东达人乡台板村联合收获节14、15号一连两天举行。第一晚的青年之夜，台板青年会邀请台东、屏东及高雄地区台湾及鹿凯族的部落青年会组织参与部落祭典。其实我们青年之夜就是各部落与各部落就是都会交流，那会长与会长之间也会去做交流，就是去可能关心可能各部落有什么状况，需要之后可以支援啊，还是说下次的青年之夜我们也可以邀请对方一起来，对，就是认识不管是屏东还是台东或是其他各部落的青年。部落传统祭典需要各家族部落领袖及耆老的传统智慧跟知识，以及青年的执行力跟投入处理部落大小事务上展现自我价值，让部落看见未来的希望跟力量。希望让别人看见他们自己的价值，而且我们更重要的是我们需要让部落的人知道我们被需要，我们有能力可以扛责任。这是青年会更最重要的目的。我们回到部落，我们被老人家认同，老人家有事情，部落有问题，年轻人可以扛起来，年轻人可以做事。透过这次的青年交流，提供平台让各部落的青年会组织相互交换部落的意见和面临的议题，对土地文化教育，族人希望凝结更多属于部落的青年力量。原视新闻吴嘴台东达人采访报道。